小美今天来到了村子里，帮着强哥修好了养家糊口的工具。强哥一大早就带着养家糊口的工具去森林里。正当强哥端着油锯卖力拔树时，只听见强哥用来对接养家的油锯坏掉了。只见强哥不断拉着引线，试图让油锯重新运转，可油锯依旧趴在那儿，怎么也拔不起来。强哥没办法，只能拿起手机给维修人员打电话。小美是村子里技术最好的维修人员，不但会维修各种小家电，还能维修一些其他品。接到强哥的求助电话后，小美骑着摩托车赶过来。虽然路途遥远，去的地方也很偏僻，但面对强哥开出的高额维修费用，小美还是打不过去。很快，小美骑着摩托车来到了深山老林。她从摩托车上下来，提着工具朝强哥走去。一见到小美，强哥就告诉她油锯的问题所在。小美让强哥先去忙别的，这里交给她。作为专业维修人员，首先要进行检查。小美也不例外，她拉着油锯的引绳，试图找出问题所在。真不愧是专业维修人员，没一会儿，小美就找到了油锯趴窝的原因。她找了个合适的位置坐下，从工具箱里拿出工具，也认真地拆解强哥的工具。每一个细小的零部件，她都认真检查。维修算得上是一门胆大心细的艺术。小美拿出刷子，把油渍里的灰尘刷干净。平日里，强哥不懂得保养油锯，因为天气炎热，没一会儿小美就热得满头大汗，但这并没有影响她的维修速度。只见她拿着刷子，认真地刷去零部件上的灰尘。很快，小美就把油锯上脏兮兮的灰尘擦拭干净。她从工具箱里拿出专用工具，对油锯进行深入拆解。因为拆解这个零件有点费劲，小美换了个工具。虽然费了些劲，但好在顺利把零件拆了下来。每一个拆解下来的零部件，小美都会仔细检查一遍。没错，这就是专业维修人员应有的。看得出来，小美是村子里最顶尖的维修人员。有工具遮挡的地方，她也会擦干净，再检查一遍。找出问题后，现在要把拆下来的零部件安装回去。安装过程相当顺利，不得不赞叹小美的技术真的太专业了。零部件安装好后，小美试图重新启动。只见她拉了一下引绳，强哥大趴窝的油锯又重新冒起了白烟。油锯修好后，小美把强哥喊过来。强哥拿起地上的油锯试了试，看着自己的油锯又能重新工作，很是开心。强哥也爽快地给小美支付了维修费用。拿到维修费用后，小美收拾好自己的工具。临走时，她还跟强哥的儿子说了再见。看着小美提着工具箱潇洒离去，小编心里真的五味杂陈。小美不但心善人美，而且年纪轻轻就有这么好的维修技术。